那我们先放着，然后来卷它的嘴巴，这是 0.5 公分宽比较细的卷法，一样洗头压好，然后再折折折，细的比较难卷一点，但是原理是一样的，把它滚起来，好，整理一下，按住中间拉，然后上白胶，压着等它干。OK， 好，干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来推形状了。嘴巴其实 很容易塑形，推尖尖的就好了。你要推多尖多长，完全是个人的喜好。好，像这样，推尖的秘诀就是推中间，大拇指朝中间推，它就会变成尖尖三角形了。好，然后再来里面，推好形状里面就一定要上白胶。白胶的上法，薄薄的涂满，其实手是一个很好的工具。越薄越好，因为白胶太多的话纸会吸水，那纸就会软软烂烂的，反而容易分开。好，这么薄OK， 然后放着，我们等它干。上完白胶的时候要看一下形状有没有跑掉哦。好，让我们接着换下一步骤。好，我们来推身体，下半身，下半身的话可以推比较扁圆，侧面看扁圆，不用推得太高。当然，你要让你的鸟看起来比较高的话也是 OK。形状完全个人喜好，尽量不要推中间，推中间的话会变成尖的，因为我们要让它坐在地上，所以可以稍微压一下，让底部是平的。好，然后修一下，你要让它漂亮的秘诀就是间距要一样，间距平均就会很漂亮。OK， 好，推完之后先放着，我们接着来换上半身。上半身就是要比较椭圆，高高的椭圆，大拇指在里面推，四只手在外面压塑形。那要推到什么程度呢？其实必须要边推然后边拿刚刚的那个比比看，才会知道。那最重要的是，记得最边缘的应该是由大越来越小，这样才会平均，不能有大有小，有大有小推起来就会比较没有那么的漂亮。好，把间距压平均。那推的长度要多长，完全自己决定。你要让你的鸟看起来比较高比较瘦，那就推的比较长。如果你要让你的鸟看起来圆圆胖胖的，那就不要推的太多。好，两个可以比起来看看，待会儿完成的形状会是这样。那如果这样子觉得喜欢的话，一样里面就可以涂白胶咯。白胶的涂法一样，薄薄的涂满。好，那我涂一次白胶让大家看一下。
OK， 好。一次一开始多没关系。瓜薄，青瓜，因为在涂抹的过程中，它很有可能会变形，所以我们要随时注意。手也是一个很不错的工具。其实可以一开始很多，把所有的缝隙都填满，填满之后再把多的挖出来放回去就可以了。这样可以节省很多时间。尽量不要有洞。把所有的缝隙填满。这样干掉以后，整个硬化就绝对不会变形。有的人会觉得说是不是热熔枪比较黏，其实并没有，白胶是最黏的，它只是干的速度比较慢，制作过程中必须比较小心，不然白胶干掉之后它是完全透明，会非常的漂亮，而且非常的牢固。好，要像这么薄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放着等它干，下半身呢也是一样的做法。好，那我们就不用花时间等它，我们来看一下干掉之后，干掉之后会这样子亮亮的，而且是硬化的。对，好，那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就可以把它组合起来，重点在于腰带，它可以这样盖起来。原因在于中间多了一条腰带，因为上跟下是一样大的，所以合起来是刚好的，多了一个腰带才会让它们两个可以密合起来。那腰带要怎么做呢？上半身和下半身合起来一样大，那我们中间呢会再多给它一条腰带，腰带的话就是量一样长，刚刚好一圈就可以了。剪掉之后，白胶，整条涂白胶。如果今天要把它整只粘死，中间不能打开，就整条涂白胶之后，两只合起来，直接粘一圈，它就会粘死了。那如果你要让它可以打开的话，就只能粘在半边，粘半边，等它干了之后才可以盖起来哦。干了之后盖起来，它才会卡进去刚刚好。好，这个步骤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开始剪配件，可以剪它的毛、它的翅膀、眼睛、嘴巴组合，粘上尾巴。那做法就可以有很多种造型。来，我们来看看另外一种造型，这又是另外一种。同样的做法，变换一点点颜色，变换一点点眉毛的造型，变换一点点尾巴，就会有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你看，因为推的程度不同，所以会有高低之差。它推的比较远，它推的比较高，所以它看起来就会比较高，它看起来就比较小。那同样的做法还可以运用在时下最夯的
造型可以有很多种。可大可小，颜色可以自由搭配，表情动作也可以自由决定，这样摆在一起就会非常的壮观，非常的可爱。这是我这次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